大家好，欢迎您观看韩媒视角，我是韩媒。今天是2022年7月19日，星期二。今天呢是俄乌冲突的第146天。我一说第多少天呢，就是说我要说跟俄乌冲突有关的话题了。那今天这个视频呢，我想跟大家讨论的是呢，现在的局势呢出现了逆转。有可能乌克兰呢很快就要被美国等西方国家抛弃了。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有乌克兰的高级官员在接受访问的时候透露说，乌克兰呢现在呢实际上已经收到了他美国西方金主的最后通牒。如果说顿涅茨克的斯拉维扬斯克失守的话，那西方国家会停止对乌克兰的这个军援。那这件事情呢，我们也可以从现在正在发生的一件事情呢，得到一个印证，那就是呢，现在乌克兰的总统泽连斯基的夫人现在去了美国访问，这让人家想到什么？这又让我们想到了想当年蒋介石把宋美龄派往美国进行这种夫人外交。想当年呢，宋美龄被派到美国，就是因为当时美国对蒋介石的支持呢就不积极了，马上蒋介石要被抛弃了，就是在那样的一个节点，他会去访问。那现在泽连斯基呢，把他的夫人也派到美国去。如果不是出现了美西方支持的这种危机的话，他会把夫人派去吗？或者说呢，把夫人派去，他肯定是有他一定的用意的。那这个用意呢，就是去说服美国，拉住美国。美国就是支持乌克兰的西方国家的龙头老大，你把美国拉住了，你等于说是就拉住了整个的西方。另外呢，我们这两天还看到了另外一件事情，就是关于文尼察那个军官俱乐部被俄罗斯攻击的这件事儿。俄罗斯从黑海发射了高精准武器，非常精准的攻击了这个军官俱乐部，炸死了当时在那儿开会的所有的军火商和乌克兰正在谈判的军方人员。乌克兰的损失呢是相当的巨大，尤其是呢在这里面，这个军火商就是来自于美国的，美国的军火商当时正在和乌克兰的军方谈对乌克兰进行说 F-36 飞机的这种援助。为什么说这个时候呢？美国的军火商走到了前沿来进行这方面的谈判呢？这也说明了美国的官方现在失去了动力，失去了积极性，所以呢，军火商不得不亲自出马到战区这么危险的地方去和乌克兰进行谈判。同时呢，还说明了一件事情呢，俄罗斯的情报工作非常得力，这个也从乌克兰最近解除了他的安全局局长和检察院总检察长这两个高官，以及呢对651名的乌克兰各个层次的这个官员进行了叛国罪的控告，这些呢都是乌克兰记录在案的。这么大规模的叛国罪，说明俄罗斯呢对乌克兰内部的这个渗透工作做得是非常深入的。我们想想，我们想当年的时候呢，为什么说北平能够和平解放？那时候共产党呢，就连这个傅作义的女儿都给他策反了。你想想看，为什么说这段时间哈，2个多星期了，俄罗斯呢能够这么踏实的进行这种部队的休整，就是因为他们是很有信心的，从各个方面都很有信心。从前线到后方，到乌克兰队伍的内部，都大面积的给他拿下。
乌克兰投降是迟早的一件事儿。好，现在呢，俄罗斯呢就知道，一旦我修整好了，我就对这个斯拉文扬斯克，我给他拿下，你乌克兰立刻就完了，你乌克兰立刻就成为了弃儿，你就成了弃子。你要是身后没有了西方这些国家的支持的话，那你和俄罗斯之间完全是一个不对称的一个游戏。俄罗斯对付你乌克兰真的是小菜儿。事实上这段时间以来，对吧，没有西方的这种支持的话，乌克兰早就完了，乌克兰事实上早就要投降，就是被美国给拉回来了嘛。结果呢，美国始乱终弃，美国呢在乌克兰遭受了这么样的一个打击之后，现在呢又要撒手，所以呢泽连斯基就急了，把自己的老婆派去。但是他老婆去了以后，能够挽救这种局面吗？他挽救不了。因为美国现在要抛弃乌克兰，第一是对乌克兰没有信心，第二呢就是美国西方他们做事情啊没有成性的，没有长远打算的啊，做事很快就疲劳了，很快呢就抛弃了。然后第三呢，就是现在美国呢发现，如果集中精力放在欧洲局势上的话，那么他其他的地方会出现问题。拜登这次到中东去，他自己就说嘛，他说中东这边我们不能撤出，我们不能离开，我们不能给中国和俄罗斯留下真空。然后亚洲他也不能放弃亚洲，而且他把日本和韩国都鼓动起来了，日本和韩国现在都摩拳擦掌。美国就觉得说呢，用这两个代理人的话来打击中国，可能会比投入在欧洲去打击俄罗斯会更有必要性，也会更有效果。必要性呢，就是现在中国对美国的威胁要远大于俄罗斯。有效果呢，他会觉得说台湾的实力和乌克兰的实力不一样，还有呢再加上日本和韩国他们加在一起的这些实力会比乌克兰要好很多。再有是呢，乌克兰有相当的腐败，你给他的那些武器扭脸就去了黑市了，等于是打了水漂，不仅打了水漂，而且呢还会将来呢形成一个威胁。因为那些武器到谁手里了，对不对？无论到谁手里，到时候还不是对付的就是美国吗？是不是？如果是美国的盟友的话，用得着从黑市去拿吗？我看到美国呢在报道的时候啊，说这个19号，也就是今天，普京到中东的这个访问，他们说什么呢？说是在世界上已经被孤立的普京到伊朗去访问。怎么就被孤立了？这个世界上一共有193个国家，这个联合国的成员国，对吧？193个，你满打满算，美国能够凑到一起的，咱们中国话叫说攒鸡毛凑胆子，你能凑到一起满打满算，你也就40个左右的国家来支持乌克兰，193个减去40个，还剩多少个？对吧？是谁孤立呀？拜登跑到中东去转了这一大圈，一无所获，一无所获。这不仅我们说他一无所获，是美国的那些媒体众口一词，就说你拜登你就一无所获。拜登心里也很清楚，那你获得啥了？是不是？更何况中东你美国最大最大的盟友就是以色列，以色列和俄罗斯的关系天下都知道啊，这两家的关系很好啊。还有呢，在北约里面和你们最离心离德的就是这个土耳其，土耳其现在和俄罗斯走的是越来越近，原因就是呢和美国和欧洲分歧越来越大呀，对吧？本来这个土耳其是坚决反对这个芬兰和瑞典加入北约的，
虽然说呢，最后一分钟土耳其它反水了，但是呢，我认为这就是美国可能答应他或者许诺他给他好处换来的。但是呢，这两天美国的国会又做出来一个决定，对土耳其进行这个 F-16 的禁运。土耳其一定是对美国不满的，土耳其能不能再一次的反水，这可能性都是有的。普京正是看到了这些现象，然后普京才会去拉拢这个鄂尔多安。这回去伊朗拉着这个鄂尔多安，就说明这三方之间是有很多的共同利益的。而土耳其和欧盟和美国有好多的矛盾是不可调和的，土耳其现在也很积极的要加入这个金砖国家。美国呢，就看到在乌克兰之外有很多的危机，同时呢，他也看到有机会，他要挑动台海危机。他琢磨着把台海危机如果挑动起来的话，能把中国搞垮，那比搞垮俄罗斯要更有意义。最近围绕台湾不少的动作啊，第一又出了新的军售，对吧？1.04还是1.08亿美元这个军售。第二呢，就是前国防部长 Esper 跑到了台湾去访问，说这个一中政策呀已经过时了，不存在什么一中，美国就应该放弃什么战略模糊的政策，应该战略明确，就支持台湾。同时呢，欧洲议会的副议长也跑去台湾去访问。那么今天又出来一个消息，说下个月的时候佩洛西要去台湾访问，这都是挑事儿，非得把这个台海的这场热战挑起来不可。中国的回应呢是一贯的，台湾是中国的内政，不容别人插手。如果是拿台湾这件事来玩火的话，必然是会被自焚的。我们从俄罗斯的这个局势上来看啊，我们就觉得说俄罗斯的那些个巧招妙招啊，实际上还挺多的。我经常呢会想起来，普京有一次在接受访问的时候，有记者就问他说，你认为中国什么时候会武统台湾？他当时呢就哈哈大笑，他说中国武统台湾，中国要统一台湾还用得着武统吗？你知道吗？这事你要交给这个普京的话，招多的是，招多的是。因为这一次美国的那军火商跑到那儿去谈判，对吧？在那个军官俱乐部跟那儿开会，俄罗斯就用精准导弹就给他摧毁，全都给他炸死。美国能说出别的吗？俄罗斯接着就公布说，所有的这些军火商你跑到乌克兰的境内，还有那些个所有的外国的军官跑这儿来培训他们的那些，全都是我的合法目标。其实像这样的中国不会做吗？中国也会做，只不过中国不出手则已，中国一出手就立马解决问题。台湾这个事情呢很好解决，俄罗斯在乌克兰，那乌克兰还是一个独立的国家呢，对不对？俄罗斯就说，你要是胆敢去攻击那克里米亚的话，你这就是一个末日审判，你就不想活了。泽连斯基的老婆这回去美国，这也是他的一项，他呢一个是让美国不要停止对他的这个军援，然后呢在不停止的前提之下要给他更远程的武器。现在给他的海马斯是最远80公里的，他要的是300公里，他要300公里想干嘛？他就是两个目的，一个呢就是有可能有必要他就要攻击俄罗斯的境内目标，他最想攻击的就是那个克赤大桥，也就是克里米亚大桥。第二呢，就是如果俄罗斯把他给往后推的话，他也仍然能够着他的后方，
因为现在的海马斯呢是80公里。昨天我的视频里面跟大家说了哈，现在呢俄罗斯方面把重点还不是斯拉维扬斯克，重点是阿夫杰耶夫卡。阿夫杰耶夫卡这个城市呢，它就是在顿涅茨克首府顿涅茨克市30公里的一个地方。30公里就太近了呀，它很多的炮都可以够得着这个顿涅茨克市的，所以呢要把它往外推，推到80公里以外，100公里以外。所以说如果说斯拉维扬斯克给它拿下来的话，斯拉维扬斯克离顿涅茨克市是有130公里，如果把他们推到外面去的话，那他无论如何他就够不着这个顿涅茨克市这个首府，就够不着俄罗斯的这个后方。所以现在呢乌克兰要求美国给他300公里的，另外呢还想去说服美国让他攻击俄罗斯境内目标，让他攻击克赤大桥，这些可能会让战争升级的这些个行为。前两天呢乌克兰就高调来炒作文尼察被炸的这件事儿。他为什么那么高调炒作这件事呢？就是他跟美国交代不过去呀，没有保护好你的人。中国对台湾其实完全可以采取这种和平的方式，我对台湾我本来就是有主权的，台湾蔡英文政府台湾那帮人他从来都不是一个合法的政府，尤其是在中华人民共和国取代了蒋介石那帮人进入了联合国之后，你台湾这帮人根本就是一个非法的政府，你既不代表主权你也没有治权，谁给你的治权呢？是不是？谁给你的？谁承认你啊？你跟那儿有治权啊？那既然中华人民共和国是有主权的，对不对？我既然是有主权，那这主权范围当中就归我管啊，我就宣布，我就规定什么样什么样的飞机不能接近这个台湾，不能到台湾，什么样什么样的人不能到台湾，什么样什么样的轮船不能到台湾，我就规定这个就行了，你要去我就打你，我就视为宣战。你看他敢去吗？美国就是纸老虎，我们从俄罗斯人我们就看他就是纸老虎。其实俄罗斯还别说是和美国西方和北约的这种力量对比了，就是俄罗斯单和美国的力量对比，对吧？他俄罗斯他不是美国的对手啊，但是美国就不敢正面冲突，对不对？他如果和俄罗斯不敢正面冲突，他敢和中国大陆正面冲突吗？对不对？他还造谣说呢，俄罗斯到伊朗去要采购他的那个无人机，如果说俄罗斯还需要伊朗的无人机的话，中国什么先进武器没有啊？中国不需要任何的，中国自己的全都是足够了。台湾怕什么呀？你只要是宣布就可以了，就跟俄罗斯宣布说的，你不可以打我境内，那他就不敢打你境内啊，你不可以打我这个克赤大桥，他就不敢打呀，甚至你说你不可以打克里米亚，他就不敢打呀，是不是？因为他怕那个后果呀，你要告诉他的后果是什么，你光告诉说不可以不可以，我抗议我不干这都不行，你得告诉他后果是什么。你佩洛西你敢来那个飞机我就不让你来，你进入台湾的领空就不行，我就给你挡下来，你看他还敢吗？佩洛西敢来吗？佩洛西肯定不敢来。中国政府知道不知道可以这么做？中国政府知道不知道这么做是有效的？中国政府都知道。中国政府呢就是像中国政府所说的，我不动如山，我一旦如果动的话就如雷霆了。好，我这个视频就跟您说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下次再见。